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商务英文，我是国立台北商业大学国际商务系的李欣勋老师。今天很高兴在空中和大家见面。今天我们的授课内容是商务英文课程的第一章，商务英文概论。在节目的一开始，我们来看一下本课的内容纲要。今天我们要学习的重点有以下两点：一、商务英文学习方向和课纲说明；二、商务英文沟通的基本原则。好，首先我们就先为大家说明一下我们商务英文的学习方向和课纲。商务英文这门课呢，主要教大家国际职场当中所需要的英文写作能力。我们在这个学期里面的课程包含三个单元，有书信格式与原则、国际商务业务往来的书信，还有呢国际商业社交书信。这些内容将会教大家非常实用的商务沟通技巧，在日常生活和工作中都可以好好运用。拥有良好的沟通技能，可以避免许多不必要的误会，帮助我们更有效率地达到工作目标，而且还可以促进良好的人际关系。在第一单元当中呢，我们将会看到商务英文写作的基本原则和商务书信的要件与格式。在现今这个年代呢，是电子化的年代，商务书信的载具变得更加的多元。一般纸本的书信是传统的，而且很正式的，不过呢可能越来越不普遍了，大家可能更常用到的呢是电子邮件啦，或是其他线上即时的沟通软体。不过不管沟通的载具是什么，传达讯息的方式是什么，商务沟通的原则是通用的。只要大家呢能够好好的了解并遵守这些商务沟通的原则和技巧，那么不管是透过什么样的工具或平台交流，我们都能够妥善地达成工作目标。好的，接下来我们先来看一下本课的重点单字。我们来看第一个单字 concise。 concise means short with no unnecessary words，它是形容词，意思是简洁的、简明的、简练的。我们看例句 ，Your summary should be as clear and concise as possible。中文我们就翻译成：你的摘要应尽可能简洁明了。Summary 就是摘要。Concrete means definite and specific， 确实的、具体的。例句是 ：They haven't got any concrete proof。中文的意思是说呢，他们尚未有任何具体的证据。 proof 就是证据的意思。我们看下一个单词 considerate。 considerate means always thinking of what other people need or want and being careful not to upset them。 好，这个字的意思呢是体贴的、关心的。例句是 He is always a kind and considerate host。他总是一位亲切又体贴的主人。 host 呢就是有主人、东道主的意思。下一个单字 correspondence。 correspondence means the letters that someone sends and receives, especially official or business letters, 指的是信件和信函的总称。 Any further correspondence should be sent to his new address。这个例句的意思是说，以后来信请寄到他的新的地址， address 就是地址。 Avoid means to stay away from someone or something， 中文的意思呢就是避开、避免、逃避。我们看这个动词的例句， She carefully avoided any mistakes in the report， 意思是她小心地避免报告中有任何错误。 mistake 就是错误。我们看下一个单词 ambiguous。 Ambiguous means difficult to comprehend, distinguish, or classify, 含糊不清的、模棱两可的。 His role in the affair is ambiguous， 这句话的意思是说他在这个事件中的角色是不明确的。 affair 这边可以当作事件来翻译。上面一个形容词是 vague。Vague means not clearly or explicitly stated or expressed， 含糊的、不明确的。 The manager gave only a vague outline of his next plan，
经理只给下一个计划一个模糊的纲要 ，outline 就是纲要、大纲的意思。Accuracy means something in an exact way without making a mistake. 这个名词的意思是准确、正确。There have been questions about the accuracy of the report. 好，这个例句的意思是说关于报告的准确性存在疑问。我们看下面一个形容词是 precise. Precise means exact, clear, and correct. 精确的、准确的、确切的。It was difficult to get precise information. 这个例句的意思是说很难获得准确的资讯 information 是资讯的意思。Manifestation means a very clear sign that a particular situation or feeling is existing. 显示、表明。我们来看例句。These data are a clear manifestation of employment rate. 这些数据清楚地表明了失业率。好，以上是我们本课的重点单字。在看完单字之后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本课的主要课文。好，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商务英文沟通的基本原则 Principles for good business writing。今天要介绍六个原则给大家。这个六个原则呢，不仅是商务英文写作的基准，我们判断一封书信品质的标准，也是一般呢我们在职场中和同事也好、客户也好，在日常沟通时都应注意的六大原则。虽然说商务英文沟通呢，这个原则是很重要的，那我们在商务英文学到的东西啊，在中文的环境当中也是可以完全应用的哦，所以才会说啊，我们这是一门很实用的课程，我们希望欢迎大家一起呢来认真学习。好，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课文内容。 Principles for good business writing. Effective business communication is essential in the workplaceWhen people can't meet face-to-face, and even the telephone is not a reliable means of communicating, business correspondence plays an important role in helping people get their message across. Good business writers not only save time and effort for their organizations, but also enjoy support and trust from their business associates.Here, let us study the six C's as essential tips for composing a piece of good business writing. When writing, do remember to be concise, concrete, courteous, correct, considerate, and complete.好的，这一段的意思是说啊，有效的商务沟通在职场中呢是至关重要的。Workplace 就是职场。当人们无法面对面见面，甚至电话也不是一种可靠的沟通方式，可靠的就是 reliable 的时候呢，这个商务信函在帮助人们传达讯息方面就发挥着重要的作用。优秀的商业写作者不仅可以为他们的组织节省时间和精力，还可以得到商业伙伴的支持和信任。在这里呢，让我们来学习以六个 C 开头的六 C 写作原则。写作时切记要能够遵守简洁、具体、礼貌、正确、体贴、完整等六大原则。好，那么在这个段落当中啊，我们来看几个常见的单词和片语用法。Essential 就是主要的、重要的意思。Workplace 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职场，也可以翻译成工作场合。Reliable 我们刚刚说了是可靠的、可信赖的。Play an important role 按照字面翻译呢，就是扮演重要的角色，我们也可以呢说成是发挥重要的作用。Get the message across 就是传达讯息。 Not only but also 这是一个常用句型，表示不仅怎么样怎么样，而且怎么样。 Associate 这个字啊，如果作为动词有联想到什么的意思，不过在这里呢我们当作名词，意思是呢相关的人。Business associates 指的就是商业伙伴，可能是同事啊，也可能是我们合作协力的对象。
compose 是动词，指的是的这个撰写文章的撰写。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第一个沟通原则。First, be concise. Good business letters are not too long, usually one page. People in the business world are busy. Try to use the plain and concise language for your correspondence. Avoid difficult words, long sentences, irrelevant information, and unnecessary repetition. Use one paragraph to carry one idea only. Adding headings or bullet points can also be helpful. 好，这一段意思是说呢，首先要简洁。好的商务书信不会太长，通常 one page 一页。商业界的人呢都很忙的，尝试在你的通信中使用简单明了的语言，避免生词、长句、不相关的讯息和不必要的重复。用一个段落承载一个想法，添加标题或列出重点也会很有帮助。Concise 就是简单扼要、简洁的意思。不过要怎么样才能够做到简洁呢？好，刚刚这一段呢，我们就提到要用 plain and concise language。Plain 就是平易的、简明的、有朴素的意思。那么写商业书信的时候呢，无需咬文嚼字，也不需要使用这个华丽的词藻。还有呢，就是一个段落写一个重点就好，这样子才会简洁清楚。Irrelevant 这个形容词指的是不相关的意思，写信时要删除不相关的资讯，才会让信件内容简短扼要。Bullet point 指的就是列重点 ，bullet 它原本的意思是子弹，那么讯息很多的时候啊，可以用列点说明的方式来表达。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第二个原则是什么呢？Second, be concrete. This principle means when presenting the content, make the subject and content clear. When writing a business letter, it is very important to have the purpose of the writing understandable. Are you writing to inform or persuade? Are you writing to promote a product or other goods and services? The purpose needs to be specific.What's more, give your reader useful facts, solid evidence, and clear numbers, rather than ambiguous messages or vague impressions. 好，这一段的翻译是说呢，第二，要具体。这个原则呢，是指在呈现内容时，要让主题和内容很明确。在撰写商业书信的时候呢，让写作目的易于理解是非常重要的。你写信是为了通知还是说服？你写信是为了推销产品还是订购商品和服务吗？沟通的目的要明确具体，更重要的是呢，给你的读者提供有用的事实、确凿的证据和清晰的数字，而不是模棱两可的讯息或者模糊的印象。Concrete 这个单词呢，它作为名词是水泥、混凝土的意思。那么作为形容词就是具象的、具体的。我们写商务书信的时候呢，是采用开门见山法，一开始就需要把写作目的表明清楚。所以说呢，写作前就要明确地知道自己要沟通的主题、重点和目的是什么。Specific 这个形容词也是具体的意思，还有明确的、特定的这些含义。Ambiguous 和 vague 这两个单词我们刚刚看过了。Ambiguous多半呢是用在讨论事项的含义可能有很多种解释的时候，可能会让人觉得困惑的情况，那我们就会用 ambiguous。 Ambiguous message 指的就是模棱两可、语言不详的信息，到底要说什么说不清楚、说不明白的意思。 Vague 是模糊的，通常呢我们会拿来形容看到的或想到的影像、形象、印象是不确定的，可能呢就是只有一个轮廓，并不清晰，这时候我们就会用 vague 来形容。 vague impression 指的就是模糊的印象，写信说话只给了人家一个大概的说法，留下了一个模糊的印象。如果沟通时讯息不明确不具体的话呢，我们可以想象得到收信的人、听话的人一定有很多疑问，这样子呢他晚点就会写信来啦，或者是打电话来啦，问很多问题，这样来来往往不就耗费很多时间吗？那么沟通当然就不会有效率了。
所以我们才说商务沟通的首要原则，第一是简明扼要 ，be concise； 第二就是要具体明确 ，be concrete。商务沟通就是要说清楚、讲明白。不过呢，只是说清楚、讲明白是不够的哦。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第三个原则，要做到成功有效的沟通是非常重要的关键呢。我们一起来看第三个原则。Third, be courteous. Being concise and concrete does not mean being direct and rude. Writing business correspondence to build, fix, or keep a good relationship is an end in itself. Being polite and respectful in your tone and manner can help you make new friends and keep old ones. 好，这段的意思是说啊，第三要有礼貌。简洁具体并不意味着直接和粗鲁。撰写商务信函用以建立、修复或保持良好的关系，这本身就是沟通的目的。在你的语气和举止态度上呢，保持礼貌和尊重可以帮助你结交新朋友，并且留住老朋友。很多人以为商务沟通讲究简洁具体，写作说话的时候呢，就变得直接。英文我们会把直接说成是 direct， 甚至不顾及他人颜面或感受，变得粗野无礼，那么英文就是 rude。 或许我们想说的讯息是带到了，可是如果没有礼貌的话呢，会破坏职场上的人际关系。在职场上，老师非常鼓励大家要保持礼貌，甚至在生活当中也应该有礼貌。对待他人要有尊重心，所谓己所不欲，勿施于人，人人都希望被尊重。我们希望被尊重呢，也就需要先尊重别人。所以我们可以先从自己做起，在沟通上注意礼节。好，之后我们会教大家学商务英文，就是要学到英文当中的敬语态。面对越正式重要的客户和场合，我们所使用的语气，我们所使用的语言，就应该越加的有礼貌。不只是面对面的场合，即使是写作，我们也一样是可以表现出礼仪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第四个原则。Fourth, be correct. When writing, check all the names, dates, facts, and numbers carefully. Accuracy in spelling,Grammar and format is also crucial. Being precise is a manifestation of one's professional ability. 好的，这一段的意思是说啊，第四要正确。写作时要仔细核对所有姓名、日期、事实和数字。拼写、语法和格式的准确性也很重要。精确严谨是一个人专业能力的体现。好，我们看到形容词 crucial 呢，就是重要的、有决定性的。precise 也是一个形容词，表示精确的、清晰的、严谨的。处理自己经手的业务，我们当然要力求正确无误，那这就是 correct 就是要正确的，检查再检查。尤其呢是白纸黑字，我们写的这个信件呢，还附上了自己的签名，是有法律效力的，一定要特别小心。有时候啊，我们写电子邮件的时候，可能呢会因为贪快而产生了一些错误，这个呢也特别需要注意。所以各项资讯啦、附件啦，都要检查无误之后呢，再谨慎地送出去，这样做是会比较妥当的。如果犯错呢，不仅要负担责任，也要耗费很多时间收拾善后，会大大的影响工作效率和成果。所以不如呢，预防胜于治疗，在沟通之前，在送出信件和文件之前，我们尽量做好准备，多检查一遍，以确保自己送出的资讯呢，都是最正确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五个原则。Fifth, Be considerate. That is, think in your reader's shoes while writing the letter. Try to be as positive and helpful as possible, because even though you use a company letterhead and represent an organization when you write, it is still you who deliver the message. 好，这一段意思是说啊，第五呢，要 considerate, 要体贴。
也就是说啊，在写信时站在读者的角度思考，尝试尽可能的正面、积极和乐于助人。因为即使你在写作时使用的是公司信签，并且代表一个组织，不过传递讯息的人仍然是你这个人。好，这段是什么意思呢？很多商务沟通呢，这个课程上呢，可能只教给大家前面四个原则，不过那样很可能是不足的。我们每一个人在上班时候呢，虽然负责的业务是非常不一样的，不过本质上呢，其实是相同的。我们每一个人的工作都是在解决问题，都是在服务他人跟创造利益，不是吗？所以呢，这个如果联络沟通可以解决问题，帮助他人的话呢，我们其实也是同时在完成自己的工作任务。所以不要因为是写信啊，或者是说只是打打讯息啊，我们看不到人就随意了。不要以为啊，这个写信啊是躲在机构的背后。相反的，其实是呢，你的读者还有你联络的对象，他是透过你这个人，透过你所写下的文字来看到你所代表的机构的。所以说啊，如果你是一个好人，说好话，做好事，那么你代表的机构当然就会被认为是良善的，反之亦然。所以这个信呢，一定要好好的写，要体贴你的读者才行。那我们刚刚看到一个片语，Think in your reader's shoes， 就是设身处地的为你的读者着想，换位思考的意思。Positive 这个是形容词，是正面积极的。很多时候呢，联络沟通都是在处理问题，面对问题时候呢，要冷静客观的处理，不要不耐烦或者是埋怨，因为那样是不会解决任何问题的。或者是呢，推诿卸责也只会显示出自己的无能，所以最好的做法就是 positive， 正面积极的去寻找办法去帮助对方，帮助对方也就是帮助自己完成任务。总之呢，这个 being considerate 这个原则就是在提醒大家，在沟通的时候应该要有体贴别人的心，记得帮助别人就是帮助自己，良善的沟通啊来自一颗体贴的心，有良好的沟通才能够建立稳固的关系，稳固的关系就是彼此互相帮忙，尊重信赖，这样大家才有办法携手前行，共创商机，不是吗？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最后一个原则吧。 Finally, be complete. Before you send the letter, make sure that you have answered all the questions and points that need to be addressed. The message should include the action or reaction you expect from your reader. 好，这一段的翻译是，最后呢，要做到完整性。在你寄出一封信之前，请确认你已经回答了所有需要解决的问题和要点。你的讯息应包括你期望读者采取的行动或反应。 Action 是行动，刚刚看到 reaction 就是反应。这边意思就是说呢，我们写信啊，表达啊，要有始有终，要完整明确。对方读完你的信应该做些什么，需不需要回复，这些都应该要写明。信件是不是有 attachment enclosure， 是不是有附件呢，都有附上了吗？如果做事情说话写信常常拉东拉西的，那就不专业了。一定要确定所有的资料都完整了，没有缺漏，那就没问题了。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一段范例说明。我们要看的这一段范例啊，它就是啊没有做到这个六 C 原则的这个一小篇短文啊，一小篇这个信件的内容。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什么样的情况呢？可以让它变得更好啊。那我们可以怎么样避免写类似这样子的信件内容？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好，他写说 ，While acknowledging and regretting the delay of the good you ordered, we are afraid that we can take no responsibility for it.
as it was stated in our contract that the delicate and urgent delivery could not be ensured by our party in any case, so that we will appreciate for your understanding for this instant. 这一封信的这个内容呢，就是这样子一个句子。那这样子的写法当然就违背了我们之前所讲过的第一个原则 concise。大意是说呢，商品递送延迟了，不过呢，根据合约的规定，我方呢是无需赔偿的。其实它的含义就是这么简单而已。不过呢，还写了四行的话，那么写了这么长的句子，语义呢基本上是很婉转的，语气呢也算是有礼貌的。不过很可惜的呢，这个内容讲的并不是很清楚，并不是很明了，所以可能读起来呢就不容易懂，对不对？好，所以啊，这样子看起来呢，对读者来讲好像也不太体贴他们这个被延迟收到货品的这样的感受。所以我们一起来想想看，怎么样改会比较好呢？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参考一下另外的写法。我们看这个段落，他写说 We are sorry to hear about the delay with your order. Please kindly understand that we cannot be liable for this incident according to the contract. However, if there is any other thing that we can do for you, please do not hesitate to let us know. 好，那么改成呢这三个句子之后，是不是就变得容易阅读多了呢？变得比较简短而且容易理解了。首先呢，我们改完了第一个句子，他说很遗憾听到您的订单延迟了。第二句然后他就说了，请善意的理解，根据合约我们无需对这个事件负责。那么这个 liable 这个字接而句话的 liable 呢，指的是对什么事情有什么义务的，对什么事情是负有法律责任的。Cannot be liable 就是说对什么呢是没有义务的，好，对这件事情呢是不用负法律责任的。 Instant 就是事件，那么通常指的是不预期发生的事件。好，其实这个原来的段落这么长，本来的句子呢是四行，它要表达的在这个我们刚刚改写完的头两句其实就已经说完了，只是说呢，因为送货延迟了，对方肯定呢不是很高兴，所以如果我们写信呢只写了这个头两句话过去，恐怕会很失礼，那么也可能会让我们这个重要的客户啊还在气头上呢更不开心。所以如果我们抱着一颗体贴又服务对方的心呢， being considerate 体贴的，我们就可以再加上第三句However 的这个句子，然而如果还有任何其他我们可以为您做的事情，敬请不吝告知。 Hesitate 这个动词是犹豫的意思， Please do not hesitate to let us know 当然可以直接翻译成请毫不犹豫的让我们知道，不过呢中文这样讲听起来有点奇怪啊，所以我们就说成欢迎随时告知我们会比较好。好，那就是说了，如果呢我们翻译成敬请不吝告知的话呢，那当然就是更加的文言，更加的客气，所以如果呢你要翻译成中文的信件这样写当然是很好的。好，最后一句话呢， If there is any other thing that we can do for you, please do not hesitate to let us know. 请把这句话呢就注记下来，因为呢它是商务书信结尾的常用语，短短的一句话就可以带出真诚服务的体贴的心意，就是我们讲的 considerateness， 大家呢可以稍微注记下来使用。所以在商务沟通的时候啊，我们要提醒大家能够遵守简洁、具体、礼貌、正确、体贴、完整等六大原则。那么英文的话我们可以记六 C 哦，就是 concise, concrete, courteous, correct, considerate and complete。 好，这样大家可以记得吗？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见。